咱家小灯泡呢？那，哎，长本事了，孩子。啊，啊，圈也摘了，还爬高你？啊，噔噔，噔噔，你是不是好了你？啊，他倒还行，他也不舔伤口。也不觉得疼啊？你怎么那么懂事儿呢你？你下半身是不是可以截肢了？哎呦，你这圈儿怎么就摘了呀？早上我给戴了一回，又摘了。你真是，你学会了你哈？你还学会撕尿垫了是不是？啊？给你是摘圈儿似的。是吗？自己的生活有点无聊了，啊，看外面都是小朋友，小病号自己住，就得造反，嗯，啊，你要暴露本性了是吗？嗯，实际也是个淘气宝宝。嗯，我那天也预料到了。回家就不是那么回事了哈。实际并没有很乖，都是装的。他那么机智呢？嗯，小宝宝，今天咱们下午去医院啊。医生说今天下午他才上班。呀，宝宝，你看你身上看着好多了。另外一个长得不好使，嗯，又饿。他主要是这儿结的这个嘎巴吧，嘎巴那个脏没水了，一会儿给你接水去啊。他老想给舔干净了，嗯，孩子可爱干净了。现在摘圈，他就为了舔那脏东西。他从来不舔伤口，你真是聪明哈。聪明宝宝，嗯，真好，嗯。哦，对，我才发现他是个男孩子。你快看，你快看，对你快看，这毛利落了，有蛋的，能看出来了。这是个傻小子，我就说这大憨脸一点也不像个姑娘。小子，啊，你自己玩吧，自己玩吧，我去给你弄水去了。嗯，来吧。哎，我天，看见谁了？不知道，瞅啥呢？镜子里。玻璃里反光的，看自己呢。吃去吧，我给你接水去了。